好，我是 Daisy， 欢迎你回到我的频道。今天我是想跟大家录一期关于四月份的一个购物开箱，因为我之前上个月吧录了一个购物开箱，大家都说还蛮喜欢的，然后我在每一个视频的时候都会去征求大家的一些想法。我看蛮多人都蛮喜欢看购物开箱这种主题的，所以现在的话就是和大家分享一下。如果你们喜欢这种类型的视频的话，也希望你们可以多多支持我，帮我这个视频点赞、收藏、投币，然后也可以弹幕和留言跟我互动，让我知道一下你们的想法。今天这些东西的话，主要都是跟穿着有关的吧，就是衣服啊、裤子、裙子、鞋子、首饰之类的，都是比较服饰类型的。上期的购物视频的话，我看到好像也有小伙伴留言说希望能够看到上身的效果，所以这一期视频的话，我也会尝试去开箱，然后做一些上身的效果给大家看一下。好了，废话不多说，我们现在往下看吧。鞋子的话就是有这两双，然后我先给大家打开蓝色的这一盒看看。这个牌子叫做 Too Many Shoes， 它是一个女鞋设计工作室品牌。我感觉他们家这个品牌风格就是属于比较年轻活力的，而且我看他们就是里面的鞋子款式是从拖鞋到凉鞋到高跟鞋到球鞋都有的，范围种类比较多的那种类型。最近的话他们有出一些新款，我觉得蛮好看的，然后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下蓝色的这个鞋盒里面的鞋子吧。噔噔，是一个比较偏运动风的那种小白鞋吧，有点像球鞋的那种类型。因为大家都知道我自己平时就是还蛮喜欢穿小白鞋的嘛，因为它真的是比较百搭，而且舒适度又很好。但是这双小白鞋的话跟我现在拥有的这些小白鞋也都不大一样，可以看到这个小白鞋的颜色其实是带有一点点灰色调的，就是它更像米白色吧。它的鞋面的话是这种是羊皮和鸡皮的一个拼接，脚后跟这边这一片是鸡皮的，你可以就是踩下去可以两穿，这样的话就相当于像那种运动小白鞋的感觉，这样的话就是那种懒人拖鞋的感觉，就是有一个选择性，我觉得还是蛮好的。而且这个鞋子它整体是那种非常非常轻的，平时的话我觉得你出门走路或者是出门逛街有双小白鞋想要搭配的话，我觉得这双是蛮不错的选择，因为它真的很舒服，也不会硌脚。第二双他们家的鞋子我打开来给大家看一下，噔噔，一双拖鞋。这双拖鞋的话它带有的这个跟大概是7厘米左右，我觉得是一个比较适合日常的一个高度，看起来不是很高，但是其实它会给你增高很多。这双鞋的设计是我第一眼就爱上的那种类型，因为它真的是很戳我的点的，就是这个方头，而且它不是完全平的，它是有点点斜的这种感觉，也是今年夏天我觉得是一个非常流行的元素吧。我觉得夏天穿呢这种卡其色是蛮百搭的，它的颜色跟你肤色是比较呼应的，给你一个延伸脚背的一个视觉效果吧，会显得你的腿比较长。这双鞋子呢它有一个非常小的一个巧思设计在里面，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下。侧面呢做了一个小开口，里面呢有一块这种弹性的布在里面撑着，走久的话它不会挤到脚背，因为这种带点小跟的这种鞋子走路的时候有些时候会觉得就是脚背会有点高嘛，所以我觉得这个设计也是蛮好的。他们的用料呢大多数呢也是这种小羊皮和牛皮，我觉得就是如果款式在比较新颖时尚，但是又同时把这些细节做到比较细心的话，我觉得还是蛮可以的一个品牌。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看，说不定你们会找到惊喜。好了，鞋子的话大概就是到这里，然后接下来的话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我买的这些衣服什么的。先开这个衣服吧，就是小碎花，牌子是这个澳大利亚的一个牌子，我买的是它的一个最小码吧， extra small 应该是最小的了。我觉得夏天来了嘛，所以就是这种小碎花是不能缺少的。它的这个碎花是蛮透的，我发现等会上身我可以看一下，它的正面是这样的，背面呢它这里会有一个打结的一个设计，蛮特别的，这里有一点点小镂空，蛮好看的。它这个袖口这边做了一个比较长的一个收紧，我觉得这种收紧我特别喜欢，就特别有那种宫廷复古感。之前有一个紫色的，但是领口会稍微再 V 领一点，那款我真的好喜欢，但是它卖完了。但是这个呢是他们刚刚新出的这个颜色和设计，我觉得也是蛮好看的，是粉色的，而且是属于比较高领的。这个的话就是完全可以到脖子这边吧，而且它的这个雪纺我觉得质感还是蛮好的。但是我之前在网上看的时候我并没有看到它其实背后还有一个这样的打结的设计，我还蛮惊喜的，挺好看的。大概就是这样，噔，
接下来跟大家分享的话就是裙子，因为夏天到了，裙子也是必不可少的。这个裙子的牌子是 Simple Retro， 它是比较属于那种法国时尚类型的感觉。但这个衣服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穿上以后感觉特别有民国时尚的感觉，就是特别的民国复古感，可能是因为它这个颜色吧，就是是属于比较好像带一点藕粉还是什么颜色，可以给你们看一下。领子扣上的时候我觉得就是特别的乖巧，看起来再加上它这里有个腰带嘛，这个腰带在树上的话，哦，我觉得真的是特别乖，看起来你可以把它解开来，因为这样的话也可以露出一点项链什么的。这个衣服呢就是属于有两层的，我还蛮喜欢的，像刚才那个雪纺上衣它就是单单一层，这个的话它就直接给你里面有一个夹层，同色系的夹层，不会很突兀。袖口这边呢设计的呢就是一个单单的一层雪纺，就是我觉得就是整个就是比较鲜比较灵动的感觉。然后他们家呢我还有一条裙子是这条，哦，这条颜色真的很戳我耶，这条颜色我应该说不来，它又不是绿色，有点那种薄荷的感觉。这条裙子的质感真的超级好，就是属于那种垂坠感超级强的，它的厚度也是蛮厚的，肩带也是蛮人性化的，扣子吧，你可以调节肩带的这个长度。它这排扣子呢也不是真的说就是摆设，它是真的需要你扣的，因为它这个是没有拉链的。我收到的时候我还是蛮惊喜它的整个质感的，可以看到吗，就是属于这种弹性也比较好的这种感觉。这个裙子夏天你可以这样单穿，然后我自己感觉就是你如果不想啊单穿一个吊带裙的话，里面可以配一个这种 T 恤之类的，白色的短袖啊，或者是五颜六色的大家喜欢的颜色跟这个搭配就可以了。好，裙子的话大概就是这条，我觉得也是蛮适合春夏穿的吧。绿色，我感觉我今年真的蛮喜欢绿色的，好多东西是绿色的。然后这个牌子的还有一条牛仔裤，这条牛仔裤他们比较火的好像是那个蓝色的，但是我这条是黑的，因为我黑的牛仔裤好像比较少。这条裤子我觉得是属于那种大家不用害怕自己腿型或者是害怕这种尺寸的一个问题，因为它这个弹性是属于蛮好的，是属于那种直筒的。我上身的话也会给大家看一下它的一个效果。黑色的话我觉得是比较百搭，但是蓝色的话夏天穿的话可能会看起来清爽一点。牛仔裤的话我还买了一条蓝色的，这个牌子是 True Religion， 这个牌子是美国一个大家都知道的一个牛仔裤的品牌，他们就是专门做牛仔裤做的挺好。这条裤子的话我也是选择这个直筒，侧边的话设计就是这个毛毛边，我特别的喜欢，蛮有特色的，然后也是一个直筒的。如果大家就是看过我之前的这个牛仔裤的视频的话应该知道，就是我觉得直筒牛仔裤真的是如果你的腿型不是很完美或者是任何情况下，就是这种直筒牛仔裤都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我觉得夏天就是这种裤子上面穿一个小吊带，一个白色的小背心或什么的就非常好看。但是我好像买小了一码吧，我最近可能是不是胖了一点，感觉好像有点紧。然后衣服类的还有最后一个，就是噔噔这个小盒子，哦，感觉就是超级精美，所以我当时就是拿到的时候啊，我就想说录开箱吧，就一直没有拆，可是我一直很想看，所以现在就是和你们一起看。这个牌子的话呢它叫 Manito， 它是一个北美加拿大的一个牌子，我应该跟你们一起打开吧。那里面放了一个小卡片，就是给你做了一个介绍。哎，这里还有一个小信封啊，很贴心，它这边会给你一个这种护理手册，噔噔，就是这样一个这种真丝睡衣，这个是一个短袖的，他们这个款式的话也是有长袖的，但是我觉得平时我自己的话比较喜欢穿短袖，然后短裤会活动方便一点，如果在家里穿睡衣的话就比较舒服一点。这个牌子的话它就是专门做真丝的嘛，这个眼罩的话它和一般的这种真丝眼罩不同的是它这个是采用了 6A 级的一个真丝，就是材质上面会更好更舒适贴肤一点，而且重点是它这个眼罩真的超级大，比一般的那种眼罩都大很多，所以就是说你戴上的时候它可以全方位的就是阻挡光源嘛。哦，好喜欢这个眼罩，它里面的这个填充物真的是很饱满，我现在的话就是化了妆什么的不适合戴，但是我觉得你看它戴在我头上是属于能把我的头包满的，有点像戴了一个大的那种潜水墨镜一样，哇，很好看呢，就是在家里做一个精致女孩的感觉。然后它的这个眼罩还带了一个这种小袋子，我特别喜欢，我觉得还是蛮贴心的，你旅行的时候可以戴上，而且在家里的时候眼罩嘛你没有地方放的时候就是放小袋子里面，我觉得也是蛮好的。服饰类的话大概就是这样，然后我接下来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买的一些饰品什么。饰品有这些，哎呀，有的是不是飞出去了？
真的飞出去了。 OK， 那我就先从飞出去的讲吧。这个饰品就是和刚才那个衣服的品牌是同一个的，叫 Simple Retro， 他们是刚刚好像开始做这个饰品线。我今天专门没有带项链和这个耳环，因为我就是说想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这个是这样子，它是比较法式风格的，这种里面有一个好像贝壳啊还是珍珠一样的感觉，外面有一个金边啊。这个项链也是真的蛮好看的，它就是正反两面填充的，所以就是你也不害怕就是带反什么的。然后我特别喜欢它这根链子上面的这一根一根一根的这个效果，能看到吗？就是有一颗痘痘的感觉。这个两个是一套的，戴上的话就是这样。还有一条项链是这样的，这个的话它是属于那种小珍珠的，我觉得是搭配那种小碎花裙或者吊带裙会比较好看的，它有点像 choker 吧。对，戴上大概就是这个效果，我觉得是属于比较简单的，蛮好看的。平时穿这种裙子搭配这种真的是挺好看的，因为我现在穿个黑色的感觉还可以。每一个饰品它给了一个这样的袋子，我觉得性价比还可以吧。然后还买了两个这种首饰，先跟你们开这个大金链子吧。这应该是美国加州洛杉矶的一个小众品牌吧，而且最近就是蛮流行这种金项链的，这回真的来了个金项链。上次的开箱视频我那个墨镜不是有一根金链子吗，这回是真的一个金链子了，而且很粗一根，但是它这个后面好像只有一格的，所以你不能调节长度。这个它当然不是真的啦，它是那种镀金，所以它不能碰什么香水，不能碰水什么的。这也是蛮麻烦的，但是我觉得就是平时你如果搭配衣服什么的就还蛮好看的。可是它的重量真的超级重的，就是还蛮有分量的。大家给大家看这个金链子的效果，我也是第一次戴，哇真的很富贵耶。哎，可是跟我这件就是黑色的卫衣其实还蛮搭的吧。富贵富贵富贵，平时我觉得穿衣服还可以，它比我想象的要长一点，不知道是我脖子太细还是什么。因为我本来想象它的是大概是比较小一点，就是有点 choker 的感觉吧，就是这种感觉，但是太长了，而且它没办法调节，就有点掉下来。如果它这个设计做一个就是多几个格位的，把它弄小一点，大概在这里左右，无论你穿这种衬衫还是这种卫衣，带这种小小都还蛮好看的。 OK， 就是这样一条项链。这个牌子的价位整体就是大概在好像20多美金到60多美金吧，所以价位上我觉得也是蛮友好的，也是那种比较快时尚的，但是设计都还蛮不错的，挺好看的。叮，好，然后再给你们分享最后一条项链。最后一条项链是这个，这个牌子是澳大利亚的，我等会再去看一下，到时候会打上字幕。有点像狗链子，不知道为什么它这个给我的感觉，它是两层的。然后这个的话我觉得它的设计就稍微合理一点了，因为它你看它背后你可以选择长短的，其实是可以分开的，你可以就是单条戴的，就是单单戴这么一条。哎呀很好看耶，这一条也很好看呢。你们是比较喜欢这个金的还是比较喜欢银的？这个也很好看，那它戴一起我看一下。哦，这个就是戴上的效果，真的还不错耶。其实它可以一条一条戴，也可以两条一起戴，我觉得两条一起戴也蛮好看的，给你们看一下。现在是中间那个样子，我把它系成最短的给你们看一下。现在是把这个项链已经调到了它最短的那个样子，因为我觉得这个有选择性还蛮好的，你可以分开来戴也可以一起戴。如果真的就是喜欢这种风格的话，有些时候去看一下这种快时尚的品牌也是还蛮可以的。我把它打开来了，所以它这是真的是可以两条这样戴的。我觉得这个我本来一开始没有抱太大的希望，这反而给了我最大的惊喜，这样单戴也是蛮好看的对吗？所以相当于是一条项链的价格买了两条的感觉，感觉还可以。你们比较喜欢哪一条项链呢？我今天分享的，你们可以弹幕告诉我你们会喜欢哪一条。好啦，今天内容大概就到这里结束了，希望你们看的还算开心。如果大家对这些类型的视频比较感兴趣的话，不要忘记帮我点赞、投币、收藏，然后弹幕跟留言告诉我你们的想法。好，非常开心跟你们分享，希望你们也每天开心，感谢你们来看我的视频，我们下期再见，拜拜。